第4课，排挤与边缘化。当你被教会孤立。永强原本在教会小组里很活跃，他喜欢帮忙，对圣经也充满热情。但有一天，他因为对某个决定提出不同意见，小组长私下找他谈，你这样会影响教会的合一。接着他开始发现，聚会时大家不再主动跟他说话，祷告会少了他的名字，甚至连他主动打招呼，对方都只是淡淡点头。慢慢的，他的社交群消失了，连过去的朋友都变得冷淡，他被边缘化了。但问题是，这不是学校，不是职场，而是教会啊，不是应该充满爱与接纳吗？今天我们要探讨的是教会里一种更隐藏的霸凌、排挤与边缘化。当教会的爱变成有条件的爱，当群体压力成为控制的工具，我们该如何面对？一、教会内的派系文化与小圈子问题。教会为何会产生小圈子？本来应该充满爱的教会，为何会变成小圈子文化呢？这些圈子往往是这样形成的：熟悉感，我们比较有共同话题，还是自己人比较自在？地位与权力，我们是长老的核心团队，比较清楚教会的方向。信仰观点的不同，我们比较追求灵恩，他们比较保守，还是不要走太近。这些原因本身并没有错，问题是当这种群体开始排斥不同的人，就变成了信仰版的小团体文化。2、当小圈子变成排挤工具。教会小圈子最可怕的地方在于，它不像世俗的霸凌那么明显，而是一种温柔的孤立。你发现大家约吃饭却没邀请你，你发现服侍的机会开始变少，甚至被撤换。你发现你的声音不再被听见，没有人在乎你的想法。而最可怕的是，这种排挤常被合理化。这是神的带领，我们要学习合一。但事实上，这种合一是透过消除异己来维持的。2、霸凌者如何利用群体压力让人屈服？群体压力如何让人屈服？在学校里，如果你不顺从主流，你可能会被霸凌。在教会里，如果你不符合某种属灵标准，你可能会被属灵霸凌。这种压力可能来自哪里？顺服的试炼。你要学会顺服，神会使用顺服的人，实际上是要你闭嘴。合一的要求，我们都是一个身体，不能有分裂的灵，其实是在要求你放弃个人想法。属灵等级论，如果你真的成熟，就不会有这些负面的想法，让你不敢表达自己的挣扎。这些话听起来很属灵，但实际上是让人用顺服来压制异议，让人用合一来排挤不同声音。2、受害者的内心挣扎。当一个人发现自己被边缘化时，最常的想法是：是不是我做错了？是不是神不喜悦我？
是不是我真的不够属灵？但真相是，被边缘化不代表你错了，有时候正是因为你坚持真理，才会遭到排挤。3. 被边缘化的信徒该如何应对？1. 耶稣如何对待被排挤的人？路加福音7章37到39节。圣经中有一个女人，她被所有人看不起，她是罪人。当她拿着香膏来到耶稣面前，所有人都瞪着她，认为她不配靠近耶稣。但耶稣的反应是什么呢？他没有赶走她，反而公开接纳她，并且责备那些批评他的人。这告诉我们，神接纳那些被宗教群体排斥的人。如果你因为持守真理而被教会边缘化，记住，耶稣也站在你这一边。2. 在基督里，我们不再是孤单的。诗篇27篇10节。我父母离弃我，耶和华必收留我。诗篇27篇10节。即使最亲近的人都抛弃我们，神仍然与我们同在。如果你正在经历教会的排挤，请记住，你的价值不是来自教会的肯定，而是来自神的肯定。你的身份不是来自群体的认同，而是来自基督的认同。你的归属感不在某个小圈子，而是在神的家。3. 面对排挤的实际建议。与神建立更深的关系。人的爱可能有条件，但神的爱没有条件。寻找真正属灵的朋友，不一定是主流圈子，而是真正爱你、接纳你的人。坚持真理，不要被压制。当你为正确的事被孤立，记住，耶稣也曾如此。结语：被人拒绝，不代表被神拒绝。当你在教会里感到孤单，甚至被冷落、边缘化，请记住，你不是一个人。耶稣也曾经被排挤、被拒绝、被宗教人士孤立，但他仍然坚持走在真理中。今天他也在对你说，不要害怕，我与你同在。所以不管人怎么对待你，你的价值从来不取决于他们的看法，而是来自神的爱。当你站在神的真理中，即使孤单，却是自由的。